大家有需要有想法的可以扣个1。联系一下，交给个这个没办法，这个骆驼费名额的目前的设备满足不了。扣3那是什么意思？来给大家看一看，这个是我们上一场洗的一个大牛肺，洗干净了牛肺它就是长这个样子。然后呢，这个是上一场洗的猪肺，可以看一看。这样的程度，洗到这样的程度才是米哥需要认可的一个使用的标准。扣3的想自己去洗，来，给你。欢迎各位小朋友，哎，我们下一个不知道各位小朋友想看米哥洗什么？有猪肺和牛肺。屏幕前的各位小朋友可以在我们公屏上打上自己的想法，有猪肺、牛肺。欢迎我们的吴昕，这2个字是叫念作吴昕吗？好久没见你了。牛还是猪呢？下一个各位，这个羊肺很快就洗干净了。